仔细看，这个小鸟还没有指头大，大叔却当起了它的妈妈。可以看出大叔非常的小心，恐怕一不留心捏坏了。你别看小鸟现在很丑，接下来让你见证丑小鸭变天鹅的过程。在宠物店，鸟妈妈被买走了，丢下了一个唯一的鸟蛋。大叔看它被妈妈抛弃，太可怜了，于是800块钱买下了鸟蛋，担心鸟蛋在路上破碎，把鸟蛋放进了火柴盒里。回到家，大叔用微波炉简单做了一个孵化箱。经过5天的等待，在灯光下可以清楚看到有了生命的迹象，它的小脑袋在蠕动。又过了19天的长期等待，哇，竟然破壳了！大叔把它放在手上，让我们近距离见证生命的诞生。小鸟挣扎了一会儿，好像被什么卡住了。大叔俯下身，轻轻地亲吻它，给它加油。看它还是有些吃力，于是拿出了剪刀，给它来个痛快。原来是脐带粘住了它。大叔轻轻抚摸着小鸟，以后我来爱你。第一次当奶爸的大叔养小鸟这哪懂，开始熬夜学习如何养幼鸟的知识。因为刚出生的小鸟不能等待时间太长，经过快速的学习，大叔也不会抓虫子，只好用奶粉让小鸟充饥。没想到外形看着这么粗鲁的大叔，也有这么暖心的一面。每天早上醒来，第一件事就是亲吻小鸟。小鸟现在已经睁开了眼睛，每天都会和它一起玩。又过了一段时间，真是女大18变，原来它是一只粉红色的鹦鹉，每天和大叔还一起共进美食，还在屋顶自由的飞翔。大叔给了它一个快乐的童年。大叔还担心它比较寂寞，于是给它买了一个男朋友。这么暖心的大叔，你喜欢吗？